我终于懂了，允许就是最大的行动。这个理解不是在我什么都做对的时候出现的，而是在我终于不再用力推动人生的那一刻。以前的我总以为行动一定要很明确、很积极，看得见成果，才算真的有在前进。于是我不停调整，不停修正，不停逼自己快一点、好一点、稳一点。我以为那叫努力，后来才发现，那其实是一种不安。因为我不相信，什么都不推，事情也会往前。直到有一天，我真的停下来了。不是因为我放弃，而是因为我看见，再多的用力，都无法替代内在的允许。我开始允许事情暂时没有答案，允许情绪来来去去，允许自己还在路上。那一刻，没有什么立刻改变，却有一种很深的松动。因为当我不再抗拒现况，能量不再被用来对抗，原本卡住的地方开始有了空间，原本需要硬撑的状态慢慢放松。我才明白，很多时候不是我们不够行动，而是行动得太用力，反而挡住了流动。允许不是放任，而是一种深层的信任。信任此刻正在发生的，即使它还没完成，也仍然有意义。当我允许停顿，生命开始流动。当我允许不确定，答案有了入口。当我允许自己如实存在，下一步自然浮现。那样的允许，不吵闹，却非常有力量。因为它让我不再内耗，不再分裂，不再一边前进一边否定。我开始站在同一边，与自己。而在这样的一致里，行动变得简单，选择变得清楚，世界也开始回应。我终于懂了，允许不是什么都不做，而是停止阻挡。当我不再阻挡自己，那股一直想往前的生命力，自然会找到方向。我允许一切发生，好事反而更多了。这句话不是在一切顺利的时候说出口的，而是在我终于不再和正在发生的事情对抗之后，才慢慢成型。以前的我其实很害怕发生，害怕事情失控，害怕走偏，害怕一个没处理好，人生就被拖走。于是我习惯提前设防，用担心包住每一步，用焦虑守住每个可能。我以为那样比较安全，却没发现自己一直站在紧绷里。直到有一天，我真的累了。不是因为事情太多，而是因为我一直在心里提前和未来开战。那一天，我没有再想着怎么修正现况，也没有再问为什么会变成这样。我只是对自己说，好吧，就让它发生吧。那一句允许，不像放弃，反而像把力气放回来。当我允许一切发生，我不再用恐惧预先否定可能。情绪来了，我不赶走；状况变了，我不急着评断。就在这样的状态里，好事真的开始出现。不是突然幸运，而是一种阻力消失的感觉。我开始看见原本被焦虑盖住的机会，听见原本被担心压住的直觉。有些转弯，如果我一直抗拒，根本不会发现那里其实更适合我。我才明白，好事不是被追来的，而是被允许进来的。当我不再一直说不要这样，人生才有空间说那这样如何。允许不是对一切都点头，而是不急着把每件事判定成威胁。当内在不再防御，世界也不需要用冲突来提醒我。我开始走得比较稳，不是因为我掌控了结果，而是因为我不再抗拒过程。那些看似偶然的好事，其实一直都在路上，只是以前我太忙着挡在门口。我终于懂了，当我允许一切发生，不是人生变得随便，而是人生变得宽。而在这份宽里，
好事自然有地方，慢慢靠近。我允许情绪流动，现实也开始转动。这句话是在我不再压住感受之后，才慢慢懂得的。以前的我很害怕情绪，一有波动就急着处理，一有低落就想赶快恢复正常。我以为情绪会拖慢人生，会让事情变糟，所以我学会把它们收起来，收得很深，也收得很用力。可那些被压住的情绪并没有消失，只是转成了疲惫、焦虑，还有说不出口的卡住。事情不前进，不是因为不够努力，而是因为内在被堵住了。直到有一天，我真的停下来，不再问自己为什么会这样，而是轻轻地说：“原来你在这里。”那一刻，我没有要修好情绪，也没有要让它变正向，我只是允许它流动，允许难过有自己的节奏，允许不安暂时存在，允许那些不被喜欢的感受也能被留下来。奇妙的是，就在我不再压制的时候，内在开始松动，呼吸变深了，身体不再那么僵，心也不再一直拉扯，而现实就在那个时候开始转动，不是一瞬间翻转，而是一种卡点解除的感觉。事情有了下一步，对话开始流动，选择变得比较清楚。我才明白，情绪不是阻碍，而是能量。当它被困住，人生也会停在原地。当它被允许，能量重新循环，现实自然有了动能。我不再把情绪当成需要处理的问题，而是当成正在传递讯息的过程。他们来是为了被听见，他们走是因为已经被接住。当我这样对待自己，内在不再内战，外在也不再卡关。我开始相信，真正的前进不是情绪消失，而是情绪流动。当我允许情绪流动，我不再站在原地对抗自己，而人生就在那一刻开始慢慢转动起来。我允许自己不确定，答案便有了空间。这句话是在我不再逼自己立刻想清楚之后，才真正成立的。以前的我很害怕不确定，只要没有答案，心就开始慌；只要方向模糊，就急着下结论。我以为不确定代表不够准备，代表走错路，所以我拼命思考，试着把每一个空白填满。可越想越乱，越想控制越卡住，直到有一天，我真的停下来了。不是因为答案出现，而是因为我承认，此刻我真的不知道。那一刻，没有失败感，反而有一种松。因为当我允许自己不确定，我不再假装懂，也不再对自己说，你应该要知道。我把那个一直被逼着前进的自己拉回来做好。就在那样的空白里，思绪开始整理，感受开始说话，不是马上得到解答，却慢慢知道哪些不是我要的。我才发现，答案其实一直在，只是需要空间呼吸。而我以前做的刚好相反，我用焦虑填满空白，用期待堵住未知，答案自然无处可来。允许不确定，不是放弃思考，而是停止逼迫。当我不再追问，直觉反而出声；当我不再紧抓，方向反而浮现。那样的答案不是被想出来的，而是被感觉到的。它不吵，却很准，
我开始相信，不确定不是问题，而是一个入口。它让我放下旧的理解，为新的可能留位置。当我允许自己不确定，我没有失去掌控，我只是让生命参与决定，而答案就在那样被允许的空间里，慢慢走向我。我允许停顿，生命开始流动。这句话是在我不再把停下来当成错误之后，才真正明白的。以前的我很害怕停顿，只要事情慢一点，心就开始不安；只要进度暂停，脑袋就不停责怪。我以为停下来代表落后，代表浪费时间，所以我逼自己一定要持续往前。可那样的前进其实很干，像是在没有水的地方行走，每一步都很用力，却没有滋养。直到有一天，我真的走不动了，不是因为不想走，而是因为我一直没有允许自己停。那一天，我没有再问接下来要怎么办，也没有再急着找方向，我只是让自己停在原地，呼吸，感受，什么都不解决。那样的停顿一开始很陌生，却慢慢变得安心，因为在没有推进的时候，内在开始整理，被忽略的感受浮现，被压住的疲惫松开，被拉扯的方向慢慢对齐。就在那样的静里，我感觉到一股很细微的流动，不是外在的改变，而是内在的回来。我才发现，生命不是一直往前流的，它也需要回旋、沉淀、停泊。而停顿正是让流动重新发生的地方。当我不再恐惧空白，空白开始承载可能。当我允许静止，动能慢慢累积。那不是退后，而是一种回收。回收散掉的注意力，回收被拉扯的能量。于是下一次前进，不再是硬撑，而是自然发生。我终于懂了，生命不是被催动的，而是被允许的。当我允许停顿，不是什么都停了，而是生命终于开始流动。我允许空白，答案便有了入口。这句话是在我不再急着填满一切之后，才真正发生的。以前的我很害怕空白，时间一空，心就开始慌，方向一模糊，脑袋就急着补上答案。我以为空白代表没有准备好，代表落后，所以我不停计划，不停思考，不停让自己忙着。可越忙，内在越吵，越填满，答案越远。直到有一天，我真的停下来，什么都不急着做。那不是放弃，而是一种承认。承认此刻还不知道，承认还没准备好往前，承认需要一段没有结论的时间。那样的空白，一开始很不安，却慢慢变得宽。因为当我不再用焦虑占满每一个缝隙，内在终于有了呼吸的空间。就在那样的空间里，感觉开始浮现，直觉开始说话。不是一下子得到完整的答案，却慢慢知道什么不再适合。我才明白，答案不是被逼出来的，而是被邀请进来的。而空白就是那张邀请函。当我允许空白，我不再用旧的理解限制新的可能。我不再急着完成，反而更靠近方向。那样的状态，不吵不急，却很真。我开始相信，生命需要留白，不是因为它空，而是因为它准备承载。当我允许空白，答案不再被挡在门外，它们顺着那份被允许的空间，慢慢走了进来。感谢你听完我的影片。如果你觉得影片有帮助到你，欢迎点赞并订阅我的频道，让我可以持续与你分享。
也可以在评论中留下你的想法和经验，或是将影片分享给你的亲友。再次感谢你的收听，我们下次再见。